而在今天桃园的防疫记者会上，一口气公布了实名个案的23处足迹，遍布桃园6个行政区，像是有中立观光夜市、中原夜市，还有3家全联门市，以及1家家乐福和1间 KTV。 而面对足迹不断的扩张，桃园市府也祭出了加严防护措施，全市国小和公幼14号开始提早放寒假，毕业典礼以及校外教学全部都取消。工作人员拿着器具仔细清消中立区新民市场附近的中立观光夜市，也出现同样场景。夜市附近冷冷清清，不少摊贩在准备时都还不知道这边也出现确诊者足迹。有那个足迹是中立夜市的，我不知道。最近这个礼拜生意怎么样？烂死了呀，没有人啊。差很多，差很多是不是？这平常的多少？三分之一。12号桃园防疫记者会公布实名个案的23处足迹，遍布桃园6个行政区。其中在1月3号，萧里大池落雨松林和中立观光夜市出现确诊者足迹。另外1月4号有虾皮电到店门市和生鲜市场上榜。1月5号则有个案到钱柜中立中央店欢唱。1月6号单日足迹不少，大人公园、新民市场、全联龟山万寿门市，还有几家餐饮场域入列。1月7号到1月8号再有2家全联门市上榜，中原夜市、家乐福中原店也通通在清单上。面对足迹不断扩张，桃园市政府也祭出加严防疫措施。我们国小，那么以及公幼，那么星期五1月14号，那么下课后就直接放寒假，提早一周，户外教学、毕业旅行也同步都停止。郑文灿表示，全市的国小和公幼14号开始提早放寒假，相关出游活动全数取消，家长也可以请防疫假照顾小朋友。同时呼吁民众，非常时期要减少集会和聚餐，全力防堵 Omicron 病毒，别让这疫情破口越破越大。记者林柱强台北报道。